现在的黄仁勋，只要在发布会上咳嗽一声，全球科技股都要跟着抖三抖。大家都以为他是拿了主角剧本的科技之神，但你绝对想不到，这家今天市值惊人的巨无霸，在过去33年的时间里，内部里最流行的一句企业文化，居然是我们距离破产永远只有30天。根据权威媒体《纽约客》的深度报道，这句话后来甚至成为了英伟达内部非正式的座右铭。老黄自己也说过，那种深深的危机感和不安感在血管里流了33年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今天我们不聊什么复杂的专业技术名词，也不去念那些让人催眠的财报数字，我们就用大白话来看看这个洗碗工出身的硬核老炮是怎么在过去的33年里，把每一次稳死无疑的绝境，硬生生做成了全球科技巨头都搬不走的末日选项。